各位朋友大家好又来跟您聊天了。上期呢咱们讲了讲雕和黄鼠狼，这个时不常就能让我想起我们相声前辈侯宝林大师说了这么一经典段子，歪批三国歪批三国里讲什么呢？讲了讲貂蝉。头些年我跟郭老师也说过这么一版，今儿呢闲着没事儿，我呢也当溜活，把这段词儿也给想起来了。这回签到呢，咱们不如就从这个貂蝉开始聊。中国历史上有4大美女，这一说大家伙都知道西施、王昭君、貂蝉、杨玉环。这4个大美女呢，对应了这么4个词，叫做沉鱼落雁、闭月羞花。貂蝉闭月这说法怎么来的呢？民间传说貂蝉有这么个习惯，晚上人一没事儿呢，就好给月亮上供，拜拜月亮。有这么个词儿叫貂蝉拜月嘛有那么一回，貂蝉正跟那儿拜着呢，这个司徒王允吃完饭没事儿我上花园溜溜那不消化消化神儿正赶上寸劲儿，赶上他溜达到貂蝉身边看见貂蝉正在那儿拜月呢，就正这时候天起了这么一阵风，不知道哪儿飘了一块云彩，把这月亮给遮住了这王允这不知道倒是吹牛还是跟人就这么这个侃去就这么说这我这干闺女漂亮叫貂蝉这拜月，月亮看见她都臊得慌，不敢抬脸了，折起来了，就这样。有句话怎么说的来了，叫1人不喝酒，2人不耍钱3人不搞对象董卓、吕布、貂蝉这仨人就犯了最后说这忌讳了。所以到最后司徒王允巧使连环计董太师大闹凤翼亭，三国演义里边专门有这么一回故事，各位差不多也都知道我跟这儿就不把这故事再啰嗦一遍了。咱们还说貂蝉。貂蝉这人在4个大美人里边算得上是有个性的。为什么这么说呢？您有空可以翻翻史书，西施、王昭君、杨玉环这仨美女，甭管民间传说的就编的有多邪乎正史里边人家多多少少还有个影儿能查得着。唯独这貂蝉用我们说相声调侃的话来说吧，那叫没准爸爸，根本查不着。您就拿歪批三国这相声来说那里边告诉大伙儿貂蝉姓任，叫任洪昌山西西州人，他爸爸叫任昂。这说法有什么根据呢？就是元朝那会儿有个杂剧叫《锦云堂暗定连环计》，就是侯宝林大师说的那个元曲。演貂蝉的演员呢有句道白叫孩儿又是这里人，是西州木耳村人士任昂之女，小字洪昌。元朝那会儿还有本书叫《三国志评话》。什么叫评话呢？就相当于现在咱们说的评书就是用通俗平实的语言大白话给大伙讲的这段历史，讲故事所以叫评话。三国志评话就是元朝说书先生给大伙讲三国的这么个底本，我们这行话叫梁子貂蝉跟这本书里边有句自我介绍，说的是贱妾本姓任，家长是吕布，自临洮关相识，至今不曾见面就因为这么2句，山西西周跟这个甘肃临洮到现在还互相还争执不下呢，都说自己这儿是貂蝉故里。不光这俩地方，陕西米脂、河北邯郸永年镇也跟着都凑热闹说这貂蝉是我们这儿人，争来争去。根据实际上就因为这么2句话，一句是唱戏的戏词儿，一句是说书先生顺嘴那么一说，实际上都不能太当真写《三国演义》的这个罗贯中那是明朝人，等于是把元朝的说法又综合了综合，发展了发展，重新给编了这么一下。他可是重新编，也就是编到《三国演义》第19回，哪回叫下邳城曹操鏖兵，白门楼吕布殒命。眼看着曹操大兵压境，陈宫给吕布献计，让他分兵出城，是吧？抄曹操的后路，没想到貂蝉这个时候头发上见着短了
啊，拉着吕布的袖子说：“你不能丢下我不管，是吧？”吕布呢，这人也是有点儿女情长，看见媳妇儿就不行了，他也就听媳妇儿的了，最后没走，活活的困死在城里，让曹操生擒活拿，最后给勒死了，是吧？就这么个内容嘛。可是吕布死了以后，貂蝉怎么样呢？罗贯中没说。好多三国迷觉得这不过瘾呢，是吧？这接着往下编呢。有人就说啊，徐州城破了，吕布让曹操给勒死以后，貂蝉最后落在曹操手里了。后来曹操为了收买关羽，叫做3日一小宴，5日一大宴啊，上马一锭金，下马一锭银，顺便还送了关羽一个媳妇儿。这媳妇儿是谁呢？这媳妇儿就是貂蝉。关老爷这人您想多正啊，那是不近女色的呀。所幸最后怎么办呢？这拿青龙偃月刀这么一刀就把貂蝉给劈了。您看今天京剧里边还有这么一个折子戏，叫做关公月下斩貂蝉。也有人说下邳城破的时候啊，吕布把貂蝉托付给了自己这么一个亲信部将，这部将后来呢把貂蝉带回自己老家，两个人隐姓埋名，安安稳稳的过小日子了，最后都是得了这么个善终。貂蝉离开吕布的时候呢，其实已经有了身孕了啊，最后等于还给吕布生了个孩子，留了个后。甭管怎么说，说来说去，貂蝉这点事儿其实都是大伙儿你一嘴我一嘴编出来的。正史里边貂蝉这俩字儿您都查不着，稍微能靠上点边的，也就是《后汉书·吕布传》里边有这么一句话，说的是吕布曾经跟董卓的一个丫鬟私通，可是人家到最后也没有明确说这丫鬟就叫貂蝉。关于貂蝉的传说挺多，有机会咱们可以到郭老师那儿听听这个郭论里边郭老师怎么聊的。咱们今天呢，就不如先掰扯掰扯貂蝉这俩字儿到底当什么讲。单从字面上看，一个貂，一个蝉一个是哺乳动物，一个是昆虫，怎么就给鼓捣到一块儿去了呢？这话还得从这个赵武灵王那会儿开始说起。赵武灵王胡服骑射嘛，各位上中学的时候学历史差不多都学过。赵武灵王倡导胡服骑射的时候给武将设计了这么一种帽子，叫赵惠文冠，又叫武便就是一种平顶高筒硬壳，就这么一种帽子。这帽子出席正式场合的时候戴。文官的帽子上呢都有个帽证，一般都是一块无瑕的美玉，这是有学问读书人的象征。武官的帽子上呢也有帽证，这种帽证最早就叫金当叫金当副蝉。什么叫金当副蝉呢？金当是什么呢？您看有的小的金属佛像坐姿的背后有个靠背似的东西，那就叫金当赵武灵王规定武将的帽证拿这种金当当底儿，上头再镶一个玉雕的蝉，这就叫金当副蝉，是古代大将军专用的这么一个叫 logo 吧。汉朝以后呢，这金当副蝉形式就给简化了，玉刻的蝉就不用了，直接改成在这个金当上弄一个蝉形状的花纹。武官的帽子呢，不光装这个金当帽证，还得再来2条雕的尾巴当装饰。现在有句成语不是叫做狗尾续貂吗？这个成语说的就是武官太多，做帽子的时候雕尾巴都不够用了，最后只能拿狗尾巴凑数。话说到这儿，这貂和蝉这2种动物就凑到一块儿来了。明朝以后呢，赵武灵王发明的这种帽子就成了官员出席正式场合戴的这种礼帽，文官武官大官小官都能戴。具体怎么分大官小官呢？那就是看这个帽子顶上这个梁。什么叫梁呢？就是帽子上面有块平板，这平板上有竖着的一道一道的您听评书里边老说那个道士什么头戴9梁道冠，9梁道冠那就是道士专门用的这么一种礼帽，上头也是一道一道的明朝的官出席正式场合都戴这种礼帽，
从9品到1品，官越大，帽子上的梁越多。这种礼帽有个正式的名称，它的名字就叫貂蝉冠。话说到这儿，咱们再翻回头再往前看啊，貂蝉实际上可能就是一个丫鬟啊，就宫女儿这类这么一个角色，平时负责什么打扫卫生啊，收拾个衣服鞋帽什么的呀，啊，负责这种工作的丫鬟，官称叫貂蝉，就跟现在一样。您要是和谁不方便直接称名道姓的话，但是又必须见面得说话，那不是也可以称呼职务吗？对吧？这不一样吗？这锦云堂暗定连环计这元杂剧里边啊，貂蝉自报家门，说完了自己叫任鸿昌之后，还有句词儿啊，侯先生当时在那相声里就没有提。什么词儿呢？就是因汉灵帝刷洗宫女，将您孩儿取如宫中，拿貂蝉冠来，因此唤作貂蝉。这句话说什么意思呢？就是汉灵帝那会儿啊，海选宫女儿啊，原先老的让回家，重新选年轻的进宫啊，叫任鸿昌的这个女孩给选上了，专门负责给收拾貂蝉冠，所以呢官称叫貂蝉。但是有朋友就问了，这个貂和蝉这么2种动物怎么就给弄到帽子上去了呢？这里边还真有点门道。按古人说法啊，貂这种动物这毛长得特别柔顺，特别亮啊，但是呢它又不像老虎豹子那样满身都是花纹啊，显得非常的张扬。中国文化本来就是讲究含蓄啊，讲究内敛，就是说这人嘛，甭管有多的本事，你平常也得绷着点啊，别走到哪儿都显山露水了。哎，这正暗合貂的这么一种品行，所以貂呢就成了这么一种美德的象征。那蝉里边的门道就更多了。蝉这种东西，北京人管它叫寄鸟啊，意思就是说寄鸟嘛，这能叽叽叫的这么一种东西啊。也有人管它叫季鸟，就是季节的季。但是因为蝉这种东西季节性特别强，只有夏天才见得着，春秋冬这3季都没有。现在大伙儿都知道，寄鸟的嘴是个吸管啊，能扎在树里边，靠那吸树枝活着。可是您要问现在8、90岁的那些老人们啊，他们就会告诉您，这寄鸟啊，平时啊什么都不吃啊，光靠喝树叶上的露水就活着。那位说了，喝露水有什么了不起的？我还喝纯净水呢。啊，那您没想，您还吃烤全羊呢。他不吃别的，他老吃露水。话说回来，喝露水这事儿在中国古代还真没有这么简单。从底层来说呀，这叫不食人间烟火，这是一种特别高洁高雅的象征。往高层次了说，喝露水能成仙。哎，这事儿可不是我满嘴跑火车啊！您有空可以翻翻《汉书》，汉武帝啊，汉武帝跟秦始皇一样，这一辈子那就是到处买保健品，吃长生不老药。想当年就在长安建章宫弄了这么一个仙人承露盘。说什么叫仙人承露盘呢？说白了呀，就是个铜人，2只手托着这么个盘子，这盘子呢每天早上能接露水。汉武帝就拿这个露水和上这个玉碾成的沫吃下去，据说呀能长生不老。汉武帝的这个铜人呢，后来让曹操的儿子叫魏明帝曹丕给弄到洛阳去了。现在您去北海公园转悠啊，琼华岛白塔底下也有这么个仙人承露盘，那个就是乾隆皇帝照着汉武帝的那个仙人承露盘的样子弄的啊。当然了，目的也是为了求个长生不老，接露水。汉武帝乾隆为了喝口露水还得弄个仙人承露盘，那寄鸟这什么都不用啊，每天跟树上一待就喝了，那简直就半个老神仙啊。再者说，寄鸟这东西一辈子分幼虫和成虫2个阶段，幼虫跟土里边少则待5年，多则得待17年才能爬出来变成寄鸟，变完了以后就叫唤1个夏天。古人不懂那么多科学道理，他就知道人死了以后得都埋在地里。虽说大伙儿都惦记着长生不老死而复生，可是谁也没见过有哪个埋在地里的再自个儿爬出来
是吧？这寄鸟可不一样了，人家是从地里爬出来的，按古人的理解，那就是一种死而复生的象征。现在玉器市场上那玉蝉算是个热门啊，最讲究的就是汉八刀啊。现在的玉蝉材质不一样，工艺不一样，价钱也不一样，最便宜的几十块钱，那真正正经和田玉那得卖的上万十几万。好多人现在孩子家长在孩子考试以前都愿意给孩子买个玉蝉挂在脖子上，这里边的说法就叫做厚积薄发，然后一鸣惊人。这咱们今天就不解释了，咱们以后再说。但是从根儿上来说，玉蝉最早其实是一种冥器。什么叫冥器？就是专门给死人用的东西啊。古人把这个东西放在这个逝者的嘴里，然后跟他一起下葬，希望的就是他能死而复生啊，还有下辈子，还有来世。我小时候不知道寄鸟的这里边还有这么些门道啊，就知道夏天晚上能出去照寄鸟玩去。照寄鸟，这什么叫照寄鸟？这还专门有个说法。哎，您别说，这不是粘寄鸟，不是，这跟粘寄鸟两码事啊。照寄鸟抓的是寄鸟刚从土里爬出来的那个幼虫，这种东西各地叫法不一样。北京有的小孩管它叫老牛啊，也有的叫铁牛，稍微文雅一点的管它叫知了猴。为什么叫知了猴呢？因为寄鸟的幼虫从土里钻出来以后啊，必须得爬到树上才能蜕皮啊，变成虫子成虫，然后变成成虫以后才会飞会叫。它这中间呢有一个爬树的过程。平常咱们不是都说猴才爬树的吗？所以能爬树不会飞的寄鸟幼虫就叫做知了猴。照寄鸟这有点意思啊，这得提前踩道，找那个树多的地方啊，还得看这树底下地上有没有窟窿眼儿。这窟窿眼儿啊也就食指这么粗啊，就有这窟窿眼儿的这地方肯定就有寄鸟啊。等晚上天黑以后拿着手电去一照一准啊，你就在树上用手捡就成。这玩意儿你说捡回家其实也没有多大用啊，就把它放在纱窗上，看着它慢慢的蜕皮啊，从白的嫩的变成黑的硬的，长出翅膀来。那当时对小孩来说就算是个乐，第二天再拿着玩会儿啊，有的给玩死了啊，有的就放了飞了。现在当然就有这个吃油炸寄鸟猴的啊，知了猴的，吃这个东西，吃这东西时间观念得强，必须得等这寄鸟啊刚蜕完皮还是白的嫩的时候，就这么活着泡在这个加了葱加了蒜的酱油里边。哎，只有这时候寄鸟皮是软的啊，才能进味儿。第二天早上寄鸟把这佐料都吃足了，然后放在油锅里头炸。北京过去很少有吃这个的，因为按老北京的说法，寄鸟在地底下的时候那吃的是大粪汤，脏，那就没有人吃这肉。寄鸟皮反倒有人愿意要，我小的时候药店收寄鸟皮，收什么土鳖呀蝎子呀，那都是为药啊，都收，按个收，大概几分钱一个。有的小孩呢家里条件不好，平常也得不着什么零花钱，夏天就自己出来捡寄鸟蜕下来的皮啊，寄鸟蜕下来的皮叫蝉蜕呀，那本身就视为药材。现在北京传统工艺里边有一种叫毛猴啊，那种东西不知道哪位见过。这毛猴就是拿这个蝉蜕、辛夷两味药材，用白鸡当胶水粘在一块做出来的。知了猴可以晚上拿手电照啊，这么逮着玩。但是您要想直接逮树上的大寄鸟，那就只能是拿胶粘，那就是刚才我说那粘寄鸟。粘寄鸟跟粘蜻蜓不一样，蜻蜓软，劲儿小啊，有块湿面筋就能给粘上了。寄鸟不行，壳硬啊，光不出溜的，劲儿也大，所以粘寄鸟必须得用专门的胶。当然这个胶可以自己做啊，找那报废的自行车内胎啊，或者什么破了的气球也成啊，放在一个铁盒里边，搁火上熬得黏黏糊糊的。粘寄鸟的胶只能用这个自行车的内带来熬，外带不成，熬出来粘性不够啊。拿这个胶挑在长杆子尖上，出去找那有寄鸟叫的大树找，
看准这寄鸟在什么地方，一粘就能给粘下来。就粘下来干嘛？这粘下来其实也没什么用，就是拿手里上听听玩啊，听听叫。那寄鸟还分公母，母的不会叫，那就更没什么用了啊。你说没什么用吧，那会儿就专门养鸟的老头就爱宗着这粘寄鸟的小孩，干嘛呀？就要那没什么用的那母寄鸟。要这东西干嘛呀？北京养鸟啊，人有传统，鸟到了夏天得换毛啊，这时候必须得弄个寄鸟，拿剪子给它绞成一块一块的小块，让鸟啊吃那个寄鸟硬壳里边的那个白肉啊，就吃这个，说换毛能换得顺利，这算活食啊。我小时候还听说过农村小孩有拿那个马尾巴啊一根编成一个绳套，套在杆上，挑到杆前头去套寄鸟。这说的挺神乎其神啊，我也看人套过，但是没学会，好像这技术性还挺高，我也没试过。按传统来说，这个逮寄鸟反正除了晚上拿灯照，最主流的办法好像就是用胶粘。往早了说，清朝雍正年间有个机构叫做粘杆处啊，粘杆处是什么呢？据说雍正爷当年呀还在雍和宫住着，当雍亲王的那会儿，夏天睡午觉老觉得寄鸟吵得慌啊，就专门安排了几个人在他们家周围粘寄鸟。雍正当了皇上以后呢，粘杆处也没撤销，职能还多了。这帮人成天拿着粘杆在这粘寄鸟，满世界瞎溜达，什么地方都去啊，什么人都接触，消息比较灵通。雍正呢就给粘杆处添了点活，让他们粘寄鸟的同时啊，替自己打听打听市井民情，搜集一些情报。慢慢的呢，粘杆处的权力这就越来越大，就演化成了类似明朝锦衣卫的那么个角色，还有了个新名，就叫血滴子。哎，下回您再看什么血滴子题材的电影小说，您别忘了啊，这帮人的本职工作其实就是粘寄鸟的。这些乱七八糟聊的这个海阔天空就不知道哪儿收了啊！今天就聊到这儿，下回您要想听，咱们再找话题重新开始聊。